我们要讲了一个 case， 是在我们在解量子物理里面，或者是解固态物理里面，常常会用到的一些概念。那今天呢，我为了这个概念，先铺一点所需要的数学，讲一点点它的概念，这样就好了。OK， 就这么简单，就这样就好了。刚开始讲之前呢，我们想要把一些历史啊，可以讲呢，就稍微讲一下。各位记不记得我们在普通物理的时候，各位都有学过热力学嘛，对不对？热力学也有个能量均分定理，有没有听过？能量均分定理，哎，有没有听过嘛？能量均分定理有 ，OK，OK，、OK OK, 什么是能量均分定理？对，就是说有一个质点，它在这个空间。其实啊，他问了很简单的一个问题，就什么叫做温度？什么叫温度？温度代表什么？温度当然是一种能量，但是什么能量？它表现出来是什么？我温度比你高，当然我知道我能量比你大，但代表什么意思呢？对，对一个单体，你看看气体而言，气体温度高的时候，它会怎么样？膨胀嘛，对不对？它为什么会膨胀？你告诉我，气体气球温度增加的时候，它会膨胀是为什么？是因为里头的气体跑得更快了，所以它撞到墙壁的时候怎么样？外面气体没有跑那么快，这个气球呢，对它的压力呢，不足以抵挡它加快的速度，所以它唯一办法只好膨胀，让它的表面积变大一点，让它单位面积碰撞的次数啊，减低到它可以支撑的地步，所以它就只好膨胀了，对不对？所以在能量均分定理里面呢，它告诉我们，假设有个质点，这个质点它有几个运动的维度？三个，上下前后左右，它有三个 degree of freedom。 三个，我们每一个 degree of freedom 可以分到多少能量？二分之一 kT， 对不对？所以它又可以分到二分之三个 kT 的能量，很棒。那么在这个里面，它就告诉我们，温度最重要的表现就是一个质点的运动能力。OK， 所以在这个状态下面，天气这么冷，我们又开这么强的冷气，又吃个创冰，马上每个人都听不动了。所以温度代表运动能力。在这里面，我们赫然的发现。每一个自由度它可以提供二分之三个 kT 的热能，对不对？这个就是它内在的能量，所以我们把这个叫做 internal energy 好了，内能。那么接下来它的比热多少？比热多少？每一颗提供二分之三 kT。 我再把这个重新写一下，这写在上面。二分之三 k， 你有一摩尔就是二分之三 r 嘛，对不对？这是单原子，双原子，它能够干嘛？记住，理想气体里面原子是没有大小，所以你能不能这样子转？可以，但我看不到，所以没有效率。所以你唯一能够做的是怎么样？沿着这个走，旋转。这一旋转是不是多增加一个维度了，自由度了？我可不可以也沿着这个走旋转？也可以啊，它是不是增加两个自由度了？二，哎，又增加一些了。所以呢，这两个一加起来的结果，它得到多少？因为这颗双原子也会上下左右前后动，所以当然要加上 translation， 就是移动的自由度，跟转动的自由度，对不对？那时候老师啊，拜托，我们就说这个间接看起来不是就像个弹簧吗？那它会不会增大？
当然会震荡，所以它要前后震荡。震荡很特别，因为它的能量形式呢，位能跟动能一样，都是二分之一个什么的平方，对不对？所以呢，它有两个维度，哇，它又增加两个维度了。所以呢，假设你有个双原子在很高的温度下面，它能够前后左右移动，它能够转动，它能够振动，是不是这三个全部都要有？对不对？所以在三个都要有的状态下面，它是占得到二分之一七倍，很棒嘛，对不对？这一看，哇，这个太美妙了。所以对一个摩尔而言，这边二分之三啊，二分之五啊，二分之七啊，应当是这个样子。但是呢，假设等我们开始来看金属，记不记得我们国中教了金属里面为什么它叫做金属？为什么可以导电？里面有什么？有自由电子。一听到自由这两个字就很兴奋啊，好像你什么地方都可以去，对不对？所以说啊，全家就是说，全家便利商店就像你家一样，所以你果真就进去了，然后冰箱打开来就喝了，对不对？然后屁股拍拍就走，可以吗？当然不行啊，你可以走，不过是飞出来，对不对？然后被它丢出来而已，所以这是不一样。所以金属里面的电子，我们以为它是自由的，真的自由？假设是自由，我能不能把电子看成理想型？好像也可以嘛，对不对？那假设把它看成理想气体，那一个电子本，一个金属本身的比热，是不是也要相当于二分之七啊？你就看里面有多少电子嘛，电子提供的比热，我能不能计算它是多少比热？可以啊，你知道，你看你这个是几价金属嘛，就是提供几颗电子啊，你给我多大几摩尔，里面有几颗，我一计算我就可以知道电子提供的比热是多少啊。一量，脸都歪了，差了一百倍。电子能提供的比热只有理想气体通量状况的百分之一左右。那其他九十九跑去哪里？还有你爸爸给你100万，哇，好爽，我可以花一到银行发觉呢，他最低存款额99万，所以你只能花1万。不然他就要扣钱，抽手续费。那这样子呢？你自由度好像不见了，为什么？发生了什么事 ？OK， 这个呢，我们再回到这边一下。我们刚说温度是运动的能力，但是假设一个固体，它怎么运动？一个固体它怎么运动？你有没有看过一个杯子、一碗泡面？因为它很热。温度很高嘛，运动能量很高嘛，所以你要追到它才能吃到它，因为它四处在跑，会不会？不会。所以固体有没有 oscillation 自由度？没有。或者是呢，这个碗为什么转来转去？你要很小心，它转过来面就倒出来了，对不对？哈，有没有看过这个碗？没有。所以固体呢，它会不会有转动的自由度？没有。但是固体起来却会有震荡的自由度，不是指那个碗在那震了。其实它有震，你看不到而已。你的原子在自己的位置上震动，它有震动的自由。OK， 这是很好玩的一件事情。所以未来呢，你们大四就会把这些观念全部统合起来，在固态物理告诉你它里面奇妙的地方。像震动，假设它一震动，哪里有可能说大家牵在一起，我在这边跳，然后旁边不跟着我跳了，有可能吗？不可能嘛。在棒球场里面，一个人哇，旁边人就站起来了，对不对？你就看到一个什么东西，看到哇的波浪就开始动了，对不对？有一次我看报纸，他们号称这次要转80圈，请大家要帮忙，哇，就这样一直哇哇80次，你看看手都快断了。但是一旦有震动了的时候，假设这个震动的能量可以量子化，我们就把这种震动称之为声波。很棒的一件事，什么叫量子化？你们会学到。所以一旦有声子的时候啊，它的状况又不一样了。比如说好了，我们也知道银呢很会导热，它除了导电之外也会导热，但是桌子就不会，保利龙就很大。导热最多是靠什么来导？啊，
这要从你传到我这边来，这不会凭空飞过来，会了会了，那你叫做辐射热。但起码要有个东西过去，把热传给我。我要给你1块钱，除非我丢给你，否则一定要有人到我身边拿着，然后递给你。怎么递给你？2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对流嘛，对不对？就是有个空气跑过来跟我要五焦耳，我就给他，然后他就跑到那边去丢给你，你就得到五焦耳了。这是从我这边传过去。另外一种就是我们两个当中啊有一条轨道啊、我这个潜力摆着就滑到你那里去了。OK， 那就好像一个波浪一样啊，我这边很热，哇，波浪震得很厉害，这边震得很厉害，那是不是就传出去了？传到你那边，这就传给你，对不对？所以呢，在传热上面的生殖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当然电子也可以，对不对？所以这些到时候都会讲。但是呢，对于一个自由电子而言，我们怎么来描述它？我们所量测到的，跟我们以为的，它差了108000里远的，这怎么办呢？原来啊，我们的自由电子，它并不是理想型，它并不是理想型，它是一个我们称为非原子的原型，很奇怪的原型。那我们怎么来描述它？你发觉你描述这颗离子、这颗电子的时候，你用的运动方程式不是用这个运动方程式，这是用牛顿。理想气体是用牛顿下去描述的，但是你要描述个电子，你要用什么描述它？它很小，小到你可以把它看作什么？看作普通物质。那我们用什么描述？你们现在不是二下开始上近代物理了吗？上到哪边了？那修订都一规矩，对不对？我们原来要描述这个东西，它适用的一规矩不再是以前那个，而是修订规矩。那我们就看看我们怎么来描述。OK， 好嘞，我们来看看。假设我们有个盒子，为了简化起见呢，假设这个是个方形的。这个方形多大？这是 L， 然后这个呢，盒子本身是无穷大，它上面提供的位置是无穷大的，所以电子在这里面呢，它就跑不出去了。这个电子呢，必须要在这里面四处跑，但是它跑不出去。所以在这个时候呢，第一个，我们先用薛定谔规律来描述它。我们现在谈到的是定温状稳定的状态下，所以我们用跟时间没有关系的 timing independent 薛定谔规律。薛定谔规律怎么建构？其实没有什么，它只是能量守恒而已。等号 ，OK， 右边是什么？能量。能量要成长什么？微方程。这个电子的微方程。左边是什么？能量有什么构成？动能加位，动能负 h 方平方除以二 m 的空间两次方微分，对，微方全微分，再加上位能，位能对微方全作用。记住，这些全部都是操作，所以它自己存在没有意义，它一定要对微方全作用之后才有意义。OK， 好，那有了这个之后，我们说在这里面它是自由的，所以在这里头的位能，我们说它是。那我们就很简单了，我们这整个式子呢就被简化成为对不对？一个 equation 非常简单的形式，因为这是物质波，我们要求就好像你拿个金属一样，这个电子会不会撞到金属墙壁之后跑出去一下才发觉，哦，抱歉，跑错地方了，然后跑回来，会不会这样？不会，它不准跑出去。我们假设这个壁垒啊是无穷大，假设那就比较简单。所以在这个假设下面呢，我们这个微方程啊 ，x、y、z 呢，它在怎么样？它在左侧的这个墙壁。左侧的这个墙壁它不准，
出去，也就是它存在的几率要等于零，那么就相当于它在右侧的这个墙壁通通等于零。那既然左侧墙壁等于零，右侧墙壁也等于零，那上下前后通通都等于零了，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边界条件呢、全部都把它写好。事实上不只是这些，我们还有几个特别的边界条件，待会儿我们再讲。有了这个之后呢，那我们就说，那现在简单呢、我们简单的就是要解这个平方根方程而已嘛。物理已经设定好，那剩下就是数学部分了，我们就可以怎么样，把你的功夫啊全部派上用场。我们就假设微方选 xyz 呢，可以写成为三个函数的相乘。对不对？这个我们大家熟悉到不得了，做了这么久。没有光，好奇啊。大声一点，你后面很远哦。好、但没有光，好奇啊。那个第一道。对，谢谢。好，我那个挂号，对不对？好，我们把二带到一，注意二，你看看所有的动作都一样，看看，对不对？讲了这么久了，都只有一个动作而已，一带进去。带进去之前，我们先把这个常数啊，把它提到对面去，这样会比较方便嘛，对不对？这个地方立刻就变成为在这边 ，y 通通集中在这边 ，z 通通集中在这边。那闭着眼睛想都知道该怎么做。假设这个等于阿尔法，假设这个等于贝塔，假设这个等于伽马，就好了嘛。那这样子，我们是否就可以把它全部写出来？我们就跑出这四个式子，对不对？这个叫第三个式子，这叫第四个式子，这叫第五个式子，这叫第六个式子。第三个式子是跟 x 有关系，第四个式子是跟 y 有关系，第五个式子是跟 z 有关系，第六个式子刚好把这些常数通通发出来，非常容易嘛。算到这边，闭着眼睛都会做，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第三个式子。第三个式子的解，你一写成那个样子的时候，它的解的形式就变成阿尔法到底是大于零等于零，小于零嘛？大于零的时候呢，你会是 a exponential 根号 alpha x 再加上 b exponential 负根号 alpha x， 假如 alpha 大于零的话，或者是 c x 加上 d， 假设 alpha 等于零的话，或者是 e， 看看你要写成什么形式。这个地方呢，我喜欢的暂时先写成 exponential， 但是我也需要有 sine cosine 的形式，完全看你要怎么写。或者是 e one cosine 根号负 alpha x， f one sine 根号负 alpha x， 也有这几种形式，对不对？那我们就一种一种形式来试试看，看看怎么样就可以了。那在我们试之前呢，我们就先看看我们 boundary condition 怎么弄。这个是 x 的。所以我们从这眼光这边看，哦，这边有两个 boundary condition 跟 x 有关系的哦，这叫 boundary condition 1。 OK， 所以我们由 boundary condition 1呢告诉我们一件事情， phi 呢在 x 等于零，yz 的中央等于，由第二个式子呢告诉我们
就代表大 X 在零的地方，大 Y 在任意 Y 的地方，大 Z 在任意 Z 的地方。但是因为啊 ，Y Z not always zero， 所以，但是这个等式又要随时存在，随时成立，所以唯一的办法是大 X 在零的地方也要等于，同理。大 X 在 L 的地方也要等于零，那你就可以把 Y 啊，通通都把它写下来啦 ，Z 啊，通通都写下来了，他们都是同样的论证方式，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看 ，for 阿尔法大于零，先看第一个，因为大 X。在零的地方它要等于零，零的地方要等于零，那我把它带进来，因为等于 A 加上 B， 对不对？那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 ，B 是等于 A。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再重新整理啊，大 X 呢，就等于 A 可以提出来 ，exponential 根号 alpha x 减掉 exponential 负了根号 alpha x， 又因为大 X 在 L 的地方也是等于零，所以把 L 带进来，是不是等于 A exponential 根号 alpha L 减掉 exponential 负根号 alpha L 也要等于零，对不对？这个等式永远存在的。假如说我让 A 也等于零 ，A 也等于零，就代表没有 X 啊，那这是很无聊的答案嘛，这个就不懂。好嘞，若 A 等于零。代表一件事情 ，x 呢要等于零 ，x 要等于零就代表一件事情 ，phi 要等于零，就代表根本就没有，没有直播，根本就不合嘛，抱着叉叉，所以唯一的办法啊、抱歉，我看看，对，因为后面这个永远都不会等于零啊，所以它一定是这个样子，不是弱，所以告诉我们一件事情 ，alpha 小于零合吗？不合，这个答案不行。同样 ，alpha 等于零呢也是一样啊。alpha 等于零的时候，你看，因为 x 在零的地方要等于零 ，alpha 等于零是在这边，看，那 x 等于零是不是这项不见了，只剩下 d 就等于零 ，d 等于零的时候就代表我 x 啊可以写成为只剩下 cx。但是问题是 ，x 在 L 的地方也要等于零啊，这些都是 boundary condition 啊。一带进来告诉我们大 X 呢因为零嘛零一带 L 一带进来就是 CL L 又不准等于零了这个是盒子的大小哪里有可以等于零的所以唯一办法是 C 等于零 C 等于零那一带进来是不是告诉我 X 根本就等于零没有这个东西也就代表它根本就没有 wave 这个又不合所以通通不能用所以告诉我们这个不合这个不合现在我们来考虑谁这个不能够不合了不合那就代表我们一开始的假设就是错的哦不可以用变数分离法我们必须要用其他的方式 OK 那我们现在来看看我们怎么来解第三或 alpha 小于零 alpha 小于零之前呢我真正冲突之前要来介绍另外一个 boundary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 告诉我们、啊、因为这个我取了一个固体是这么大我可不可以取更大一点的固体可以或者我这个固体可不可以就放在它的旁边一点可不可以可以啊或者是我这个固体放在它的旁边一点可不可以可以这个固体会不会改变不会改变里面电子的状态可不可以改变不会改变所以这代表一件事情什么事情我在这个地方的电子的行为跟相距这个宽度的隔壁的这个行为是用一样所以呢在这个状态下面他就告诉我们说 Phi 我写在这边 XYZ 呢
一定要等于 phi 的什么呀 x 加上 l。它要有这种周期性的条件出现，当然了 ，x 上面有这个特性，是不是 y 上面也要有这个特性呢？那是不是 z 上面也要有这个特性？这种周期性的条件。我们先用它。后来我们看看，因为，比如说，我们用这种 boundary condition 的讨论方式呢，马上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我也是同样这样讲 ，x 要等于大的 x 再加上 l 的这个地方的大小 ，y 呢也是一样 ，y 再加上。z 呢也是一样，就这么做就行。好，那么在这种状态下面，我们就来看看，因为大 x 在 x 的地方要等于大 x 在 x 加上 l 的这个地方。那我们先用 exponential 的形式，记住哦，这个时候这两个是等价，我们先用 exponential 形式来看一下，它有什么样的特色。然后我们再用 sin 和 cos 的形式来看，它有什么样的特色，是否都吻合 ？OK， 好，这个就告诉我们说，我们现在它应当要有什么 exponential i 负 alpha x f exponential 负 i 根号负 alpha x 要等于一 exponential i 根号负 alpha 的 x 再加上大 l。加上 f exponential 负 i 根号负 alpha 的 x 加上 l， 整理一下，它是不是变成一乘上 exponential i 根号负 l x， 再乘上一个 i 根号负 alpha 的 l， 再加上 f exponential 负 i 根号负 alpha 的 x 乘上 exponential 负 i 根号负 alpha 的大 l， 我们比对一下，这个是。在这边，这个式子在这边。假设这两个一定要相等，那只有一种状况 ，exponential 的这种东西啊，通通都要等于一，这两个项通通都要等于一，因为这等号存在，所以告诉我 exponential 因为有正有负，正负 i 根号负 alpha l 一定要等于一，这个时候它才会存在。那我们从 Euler equation 就知道这个怎么写，这个是不是写成为 cosine 根号负 alpha l 正负 i sin 根号负 alpha l， 对不对？它要等于一，你告诉我什么时候等于一？当然就前面等于一，后面等于零嘛，它是不是等于一嘛？前面等于零，后面等于一，那就等于正负 i 了，对不对？所以唯一办法知道后面等于零，前面等于一。很幸运的是 sin cosine 刚好。相反啊，在等于零的地方，cos就等于一，哦，多爽啊！哈、哦，所以呢，我们就知道一件事情，因为要等于一啊，所以这个角度一定要是，这个角度呢，一定要是二派的 ，cos 要等于一，它的角度就要二派，可不可以是派？不行，派是负一啊，对不对？所以唯一办法就等于二派啊。所以告诉我，根号 alpha l 负 alpha l 这个。要等于二派的整数倍，我把整数倍的这个 index 用 x， 因为我在讨论 x 方向，对不对？ nx 可以等于什么？零，可不可以？可以。正负一可不可以？可以。正负二可不可以？可以。就像一直下去就好了。那么这样一来呢，我们很快了，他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大 X 呢可以写成什么？大 X 在哪边？在这里。假设我把根号负 alpha 用这个来取代，根号负 alpha 是不是等于 nx 乘上二派除以大 L， 对不对？
我就可以把它带到这边来。只不过我 NX 有正有负啊，刚好这边两项也是有正有负啊，其实我可以把它整合成一项就好。OK， 整合成一项。那么我这个时候是否可以把它想象成它前面有个常数 g，exponential i nx 二派 over l 的 x， 我可以写成类似这样 ，nx 呢等于零正负一正负二，是不是？这个呢是我第几个式子？我把这个叫做第，我这边编号编到第几了？我编到第几？第五在哪里？我怎么都没看到？哦 ，OK OK， 第五，那这个第一，其实我们可以这样子把它写下来，对不对？同时间呢，我们也可以啊，有大 X。它在零的地方要等于大 L 的地方，通通等于零的这个边界条件来看。假设你用这个边界条件来看呢，就用下面的，很快呢，你就告诉我们这个 x 呢，可以写成怎么样？可以写成某一个常数乘上 sin nx 二派 L x nx 等于零。正负一，正负二，假设跟前面一样，照样的可以适用。OK， 我可以写成类似这个样子的一个形式，这个叫做第九个式子。我跟大家讲，我 prefer 用这个，因为一般呢，我们在描述的波动的时候啊，为了加加减减、层层出出啊，我们很讨厌用 sin sin 太难处理了，那不写成 exponential 就非常讨厌，所以我们待会通通都用 exponential。你从这边计算，马上就告诉我们第一件事情，只有阿尔法小于零适用。这个是我们的经验，因为它被限制在这个地方嘛。那假设 x 方向有这个限制 ，y 方向有没有这个限制？有啊。z 方向有没有这个限制？有啊。很快的，你就知道阿尔法、贝塔、伽马呢，通通都要小于零。那么这个时候，我就可以写个公理。贝塔呢？你看看这边是什么 ？OK， 我把这个整理一下吧。阿尔法会等于负的 nx 二派 over l 的零啊。我贝塔可以写负的 ny 二派 over l 的平方。伽马可以写成负的 nz 二派 over l 的平方。nx永远等于零，正负一，正负二。ny 呢，也可以写成零，正负一，正负二。nz 呢，也可以等于零，正负一，正负二。非常简单，对不对？那么这个时候呢 ，x 是这样子，那 y 呢，我是不是也可以写成为 exponential？ 我喜欢用 exponential 嘛，某个常数我叫做 i 好了。乘上 i n y 二派 over l 的 y， z 呢，我可以写成为 j exponential i n z 二派 over l 的 z， 我是不是可以这样一样化葫芦的抽出来，把它答案定义完，对不对？所以现在我们有上面，我们有 x， 我们有 y， 我们有 z， 我们有 alpha beta gamma， 你算一个，另外一个就是一样化葫芦而已，还有。我们第六个式子，这边可以告诉我们你允许存在的能量是什么样，所以这个时候 E 啊，马上就可以写成什么样？阿尔法加贝塔加伽马，或者是啊，干脆这边先把它颠倒一下，好不好 ？E 是不是就等于负的 h bar 平方 over 二 m 乘上阿尔法加贝塔加伽马？这比较快嘛，对不对？那我的 E 是不是从这边很快速的就可以写成为负的 h bar 平方除以 2m 后面是什么 nx 二派 over l 的平方加上 ny 二派 over l 的平方加上 nz 二派 over l 的平方，太棒！我们将它的状态
跟它允许的微方群通通都表示完。好了，表示完了，跟我们刚刚问的问题有什么关系啊？我们刚刚问什么？记得我们刚刚问什么吗？最开始问什么？为什么一个自由电子它表现出来的比热只有理想气体的超过1%左右？ Why？ 那这个跟我们那个又有什么关系？我们必须从另外的眼光来看待。记住，你现在是在这个系统里面，就要用这个系统允许表达的方式来表达它的特性，知道吗？这跟谈恋爱很像，对不对？你不能说用你自己以为的好来对待对方，说不定他以为不好了，对不对？那这样就吵，啊，常常吵架就说，你看我对你这么好，哎，对方说你哪里有对我好？哇，那简直是不晓得应该怎么吵。其实你要体谅对方，要从对方的眼光来看。那我们今天我们就从他的眼光来看待这个问题。